好，美女。你好，你们几位？哎呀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们这里会不会煮鱼啊？开啥子玩笑哦？我们这儿的味道巴适得很。是不是啊？真的。那我们打个平伙行不行？打啥子平和？我上班都搞不赢。你想到哪里去了？是这样子的，我是一个钓鱼的，专业钓鱼，我也是钓的鱼没地方煮，还有的时候呢，我就是钓的鱼比较多。这样子我们只有2个人吃饭，钓的鱼是我们2个人吃就行了，多的鱼呢就送你，你看行不行？那我啷个晓得你一天钓好多？万一没钓到，我还拿不出，你不是想来白吃哦？什么白吃嘛？这样子我有的时候钓1-20斤，有的时候钓20-30斤，这个不等，咱们开个盲盒嘛。反正就是我不管钓多少，反正除了我们俩吃的，剩下的多少都送给你，行不行？这样子啊？我想着你也不得喝我，那就告一下嘛。告一下是吧？你这样，你如果实在不相信的话，你可以和我一起去钓鱼。那不得行，我还要上班呢。是不是啊？那我就去钓去了，是吧？哎，那咱说好了哈。要得。好，好，哎，兄弟们，咱们今天这个伙食算是混到手了，咱们现在去努力的多钓点鱼，走，出发。来，钓点爪子？我看他钓鱼啊。你看啥看？你不钓鱼就走，你看啥看？钓点鱼。我去，你这老板呐啊，看都不能看，不准看。那你这里怎么钓的嘛168 5个小时。168 5个小时啊，我没那么多时间，你钓好久嘛？最多2个小时。你收多少钱嘛？2个小时。啊150。我去，老板，你这个数学是给英语老师学的，2个小时150。算了，哎，我这付费要给的嘛。算了，我堂子开就要赚钱的嘛。算了，不钓。哎，站到！干啥？你啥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啊？我不钓还不能走了。那2个小时80块钱干不干嘛？2个小时80块钱，你只得要2个小时嘛？对呀。啊，钓嘛。那说好了哈。好，那行，你找个位置钓去。我去，兄弟们，这个老板什么情况？2个小时80块钱，你搞一下这，看看他有多嚣张。刚刚问了一下这个钓位随便选，看人都没有，我们选一个大边位，就这里了啊。兄弟们，我们刚刚上来看了一下，这老是有动作或者有动作，空杆率很高，所以我们今天还是给他开一个南瓜酥，加一点这个虾肉，尽量让它入口性好一点。先搞一杯，还好刚刚就准备了几个，你看，哎，冰鲜虾仁哈。这个南瓜酥的比例是1比3，我们先加2杯水，混在一起，把这个虾肉给它打成酱。哎，好了，这里主要是钓鲤鱼，所以有一点点这个虾肉颗粒啊。1瓶搞定1号，加个1毫升，2号果柚啊，还是来个1毫升，再来点 S8+1，增加一下这个穿透啊。一个小半管，搞定，搞里头，搅拌均匀，放一会儿就可以了啊。今天选的是一只5H 的杆子，浮漂吃芡2克左右，调的是6目，主线1.2，子线直接上的是0.6的8号狼牙啊。我们钓这个南瓜酥，今天就不做窝子。前期稍微搓大一点，频率快一点，走你！哎，兄弟们有动作了啊！咱们现在就把饵料稍微搓小一点，漂亮啊，兄弟们！咱们窝子一做，马上就来了。哎，鲤鱼！哎呀，这鲤鱼漂亮啊！可以啊，终于开张了。咱们鱼货还是先给它装起来。走你！哇，漂亮，兄弟们，这可都来了。哇去，什么鱼？呀，回来吧！喂，哈哈哈，解锁了一个新品种啊！这什么鱼啊？鲶鱼都来了，哎，管它的，我们装起来，反正我们等会儿把鱼给它带走。哎，这个鱼它吃个火锅鱼，它不香吗？嘿嘿，漂亮啊！又来鲫鱼，飞它，
漂亮漂亮漂亮，又是一条鲤鱼。高里头，又中，漂亮，鲫鱼一尾啊，飞它！哎，咱们鲫鱼有了，鲤鱼有了，鲶鱼也有了。哎呀，今天晚上这个鱼肯定有着落了啊，兄弟们！这样下去，过得一会儿就把这个老板给他盘得哇哇叫啊！兄弟们啊，因为咱们钓这个南瓜酥没有做窝子，所以没有什么动作的时候，我们这个频率啊稍微快一点啊，靠频率来诱鱼。还中，漂亮漂亮漂亮！这抬头了，咱就不能让它再下去了。看兄弟们，咱们今天钓这个鲤鱼，看这小身段漂亮啊！哎，来了！哇，这条大一点，哎，漂亮漂亮！来吧，这样连杆不得了啊！高里头又来，啊，鲫鱼飞它，又来，哇，兄弟们，这鱼劲真大呀！哟呼，这是传说中的冲锋鲤啊！你看这身段漂亮啊！嘿嘿，高里头，中，哇，来来来，自己上坡，高里头。哎，兄弟们，咱们钓的鱼，我们一两个人肯定是吃不完的，但是我们还是要使劲多钓一点，给这个老板留个好的印象啊！我去，咔了就是一个黑漂啊，受不了啊！来了，宝贝儿。来了，哎呀，飞它！哎呀，差不多了，今天兄弟们。叶老师，大家就收了啦，时间都还没到的嘛。哎，我今天差不多了，这瘾也过了，钓的鱼也够吃了，差不多了。吃啥子鱼？哎，我今天朋友让我们出来钓点鱼回去吃啊。我这是赌堂，这个鱼强子要抢回来，4块钱一斤。什么4块钱一斤了？我今天专门出来钓鱼回去吃啊！你刚才也不说，那我还有大半个小时，你要强制回去我就再钓。你不忙，我先看一下吧。那你先看。莫慌。啊，你看一下吧。哦哟，它20斤了，差不多了，是吧？那你要回去我就再接着钓嘛。啊，你不钓了，是吧？那我把东西收了，东西收你可以带走吧？哎，走你，说好了啊。好嘞，好，行，下不为例哈。好，行，下不为例啊。咱们先把今天鱼带走再说。哎呀，兄弟们，这老板差点还不让我们把鱼带走，但是如果再让我们钓，我们今天肯定要给他上一口。算了，过瘾就行了啊。来了，兄弟们，哎，差不多有20斤鱼，走，兄弟们，咱们捉鱼去了啊！走，兄弟们，总算到地方了啊！来，美女，快，来！哎，哦，这么多鱼啊？是吧？还行吧？还行。你这样，选个3、5条，够我们俩吃就可以了，剩下的送给你们了。真的不？真的嘛，咱不是说好了吗？那要得嘛，里面请坐。那行，走，找个地方先坐下来啊，走。哎呀，这个地方凉快，我们就坐这里了啊。管他的，我们人少，做个大桌子嘛，来坐起。哎呀，坐等吃鱼了啊！这多漂亮，这么多鱼啊！
不多不多，你们钓鱼也辛苦了，多煮点给你们吃嘛。好吧。我先帮你们把火开起，要得要得，好。等它开了再给你们把鱼煮下去。我先把那个泡菜煮下去，等一下好吃点。好，那煮下去。好，很好。哎呀，这么快这鱼就上来了。我把鱼给你们煮下去了啊。煮吧，这火都开了。要得。这么多，就是。咱们使劲的吃啊，好吧？来，送你们几个我们这里的特色菜。我去，这怎么？鲜切牛肉。牛肉。极品鲜毛肚。毛肚啊，是吧？精品耗儿鱼。我去，耗儿鱼啊！哇，还有这什么？极品鹅肠。鹅肠是吧？哎。我去，这怎么吃得了啊？这个搞不了啊！两位请慢用啊。好，谢谢。我去，这么鱼太好了，还送这么多菜，咱们今天可以口福了，使劲弄它啊！哇，先来感受一下啊。不错啊！别拍了，赶紧坐下吃。今天咱们这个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没有关注队长的记得点个关注，还有就是想给队长打平火的，评论区记得给队长留言，我们一起打平火哈！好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